吃素菜可以嗎？你要挑戰聖智，一定會有。那蘇東那島邊買的都忘了，是你出的嗎？是你嗎？這麼硬的照片呢？練小朋友了嗎？還忙。我講啲冇強冇上過，我搞配音係成年就做得嘞。這個婆婆太英明了，可不可以出借一下？那竹蟲你也會處理？很厲害，老靈魂呢，好難。發去洗煙子，哎呀，幾十發吧，幾十發。人家的專業是法律，所以我建議，他會告你，我好意建議都要。你突然變好委婉，放一點水。因為你老公會懂他嗎？豆燒啦，豆芽還小。哇！你會搶走學了你。你看，來看一家之主，保證好袂袂。嘿啦，聽到大家講哦，這個分量夠來打手呀。哎，你自己出嘅啊？哎，老雪玲姐合作的。這個是已經算是客家界的最頂規的葵花寶典，真的。係啊，哦，自己哦看一下客家料理有各種都有啊，所以唔單止要看書，還要看一家之主來學料理。要這才是實戰經驗。對對對，沒錯。好，馬上嚟來分享到今日的評審欣賞，提前嚟分享到嘅係阿尊平師傅。大家好，啊，並過頭。上個來分享我們的作者，帥氣作者李舉亮亮哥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資料。亮哥好。沙灘好樂呢來分享到風吹嘅參賽者，係來自於新竹幸福嘅表姐弟，分享到香明跟鄭軒。歡迎大家好。歡迎。好，稍後來看一下白劍倆除了來自突然容貌哦，記得係江陽老興趣同校宋小俊，還有陳木。大家好。歡迎，今天就會從親姊妹你們應該不是婆媳，是姐妹，還是母女？可能前世係兩姊妹。長都挺兇哎，真的。親嘅妹啊！他連那個眼睛的寬度都一樣。小魚都未強壯。對啊。哎呀。好，三號嚟先看下風水，有冇帶來乜個壓箱寶咧？哦，水煙叢，新竹幸福居一定要來吃到水煙叢啊！哈。哦，還做啲文獎哦，這麼貼心。特製醬料。哦。跟你濃厚色嘞。哎，聽說鄭軒是高材生哦。冇人講，對不對？法律系。哎呦，好強哦。用客戶吼講越講越跳法律。來，教一下大家。性騷擾風紀法哦，提醒一條對拍攝吼為性騷擾嘅人吼負損害賠償責任。學冇睇㗎？那像這樣子可以嗎？這就可以適用這一條。哦，可以啊。他沒有看過現行犯。真的。你可以抓嗎？啊，總單沒有。警察啦，警察的負責的。警察。你負責告我就對了。哎，不過哦，講真嘅呢，用安利母尼啊，帶都轉入底度真的很棒。不管像是因為鄉民是做這個社工嘛，如果會講他嘎巴一發，青島啊、斯坦寧啊，都可以更多的服務得到。好，阿家下許願抽候選嗎？都好選，哇，都好選哦。會不會這是今天唯一一句？大家看一下，中妹帶來嘅物嘅東西好選哦。一劑5股啊！是整劑食材，哎，還是在是30兩年呢。冇關嘅皮膚暗號。所以這個算是素食小魚乾哦。那你下周味嗎？應該做哎，好好吃哦。它有個醬香味啊，非常香，好香哦。它講呢道土窗哦，又走千浪沙嘅那種千人宴。哎，我出嘴點吶。哇，謙虛派的，是老師才能夠出嘴。嘿，就是最後4兩下，對不對？我出張嘴對風那樣嘅吶。不過陳木也很厲害，他身兼多職，但是現在還有擔任芳療師哦。哇，好厲害！今天把一家之主拿來當課餘課程，他很認真在聽我們在講嘛幹，發生嘛的事情啊。哦，這邊就擺脫小俊拿這哦，做這個即時翻譯官哦。好，做得。好，等一下搞個遊戲哦，咪係攞個客家吼有相關，大家做啲互相去參詳，互相去交流一下。我們之後呢，馬上先來金行體育館問大家暖身 PK 一下嘍。用錢來挑戰，
兩關考驗兩嘴對食材的認識，還有對客家文化的了解。唔但將愛動腦筋，還愛比反應，兩片變素養，順來萬人較厲害。請出擊嘅比賽馬上就要開始咯！我目前第7季未來到差不多100友了，也向前來挑戰，可能應該改名按到向前，讓師傅強下來挑戰。對，師傅也不一定聽的啦。不過呢，老太下講一下哦，等下兩組比賽嘛，紅隊老藍隊啊，加起來嘅總分數，就代表講師傅啊可以選一道紅食材來變料理。不過呢，大家盡量答題啦。如果答對太少的話，他們你看他只能選個小黃瓜，冇辦法變出嘛個料理了。不錯，太好，加油嘍！目前漢網友面8天千伏打差嘅哦。哎，對，因為我們也會害怕。對，吃太飽。好嘞，剪刀小挑布，剪刀小挑布。好，藍翠先來。藍隊先選。只手遮天啊。好。豆腐開馬上只手遮天。平安。好，一家之主來。好，現做題，還會現哦，馬上就現到一個實作題哈。等一下藍翠呢有兩三人嘛，海翠一三人，都有單手打蛋，亂蒙中的爛鐵咯，蛋黃不能夠爛掉，而且呢，地圖中的有亂哈，迄共有3粒，成功就做得嘞，總共會有4粒亂嘅起飛，馬上來上道具嘍。都在罵傘呢，做的這個只手遮天，用一下速來大亂，而且摸爛鐵也不會有殘殼呢。馬上了，哎呦，木哦，期待值在這邊哦。好，4中3，來搶開始。沒有時間壓力哈。你繼續甜甜哦哈。哇，完全一隻。厲害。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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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緊張。還有，那個我們接下來都不能夠有失誤嘍。阿比來了，你可以敲桌邊也可以。媽媽也都想敲他肩膀，是怎麼？走的，狗血加最後嘞，最後一個，不用緊張，你是加油，加油！她老公在外面都不敢呼吸了。是蛋黃本身就是破的，有可能，因為它是8字形的蛋黃。哎，這個很難說哦，是這個的問題啊，這個品種，這個那個不同雞呀。好啦，唔怕啦，提前亂線啊，先。因為裡面還有蛋跟亂線。藍翠挑戰失敗，鼓勵一下，已經很厲害了，對，厲害了。等一下那個中午就吃炒蛋哈。對。好，打電話來，紅隊優先來題。火氣來了，哎，你是一大早的。來看哦，好不，那種師傅呢，靠不本雅嘅身體上火，A 黑黃瓜，B 黑生薑，C 黑副瓜。8題裡面最簡單的。最簡單的哈。B。好 ，B 用，來看一下正確嘅答案，嘿，恭喜。其實烏蛋醬哦，嘿，用嘛，比如講含有辣椒味啊，含有台酸啊，然後帶有動地哦，都做來刺激你的胃腸，增加內部的熱量，所以非常容易哦走進你性提地北都會火氣過盛。嘿，恭喜哦！好，藍隊來快點扳回一城，上個先來題嘞。客家菜籽，客家菜籽，來看下。來看下哦，下邊哦，那個步驟做得超出。用當車嘅玻璃菜，A 係用小鍋冷油來炒，B 係講控高仔來炒，C 係解釋咧蒜絲。A。哎呦，哦真的哦。怎麼解？我係 A。媽媽專業的。我灌安樣嘅，係我自家灌煮出來的水餃老師係安樣。他灌那種煮啊？醬都係高麗菜炒出來下菜。香都係高麗菜炒出來是溫潤潤，我先較鹹篤嘅。係啊，還有地板控啊。係下摸下香啊。炒，專業級的高麗菜女王，來看一下正確嘅答案，嘿，恭喜！其實有人家重要嘅原理就係講熱鍋冷油啦，但是它其實是有個原理的，按照這個 Leidenfrost 原理，它這個效應係乜嘅咧？就係你嘅水哦用到
熱鍋當過的時間，它會有點水滴像跳舞，衝，就特別講你看燒鑊哦，就差不多達到咧200度左右。那油的目的呢，會保護你嗆菜，冇半支地皮都會水分下夾走甜，所以這樣子青菜就會更加的脆甜吶。恭喜咱廚這道一步。好，到了總之鮮奶體嘞。如意算盤，冇問題，來看一下咯。那一種方式最做的保存，一個完整的保存哦，吃到一個蒜頭嘅營養成分，可以完整的吃到哈。第一個呢係當切水來食上色咯，B 係規粒嘅煲湯，C 係切片各位去泡。完整的營養就要選完整吧。規粒愛煮哈，點樣啊？是會保留凍豆，愛乾高啦。你的刪去法係嘛？哪家線刪的 ？C 哦，拿來泡高溫可能破壞嘅營養價值。好，看一下正確嘅答案係，哎呀係 A。為什麼？其實它重點就會上色啦，就是沒有經過溫度的加熱，所以保留嘅水果嘅營養嘅價值。因為煮久之後哈，這個大蒜素它會減多減少，所以抗發炎能力就會因此而下降哦。哎呀，拍謝啦，唔怕，目前是平手。對，還好啊，平手沒關係。嘿，難對。就味道你準備嘅，你還冇食。你當你都唔食啊？初日冇食用。白日啊？白日冇食用。你怎麼去？當你都冇食用。係啊，佢30人嘅冇食用。嚟講，下邊那種菜菜哦，嘅也食材熱量最高。A 係烤麩 ，B 係啊嘅，它是麵筋球吼 ，C 係麵輪。C。做乜嘅咯？烤麩啊，佢係用脆嘅，但麵球呢哈，佢係用cái生筋啊，生麵筋有啊，一張一張去鋪嘅。麵輪呢哈，佢用麵腸啊哈，切開來了後，佢鋪，佢要本啲素呢，鋪嘅時間下久，cái麵腸啊，熱熱量下高。好，來看一下素食天后敢正確，正確嘅答案係。正確已經要起跑，是不是？已經要起跑點了。準備要去那個地方法院了。是素菜可以嗎？你要挑戰聖至。一定可以哦。那蘇東那條邊買那個，忘了。你出的是你嗎？這麼硬的照片呢？正確嘅答案係。其實係 B 哦，其實哦，大家都會知道講哦，你一三種哦，無論係烤麩啊、麵筋球、麵輪啊，都係豆類。其實唔係哦，佢係麵團做出來嘅，麵團佢射過之後寸下來哦，就係蛋白質啦。那烤麩啊，在下面就講到脆出來嘅，所以佢嘅熱量係淺帶。那但是麵筋球跟麵輪差到一項嘅步驟，就是麵輪佢就經過水煮。所以跟熱量下低一啲啲，cái麵筋球哦係切咗那魚泡，所以跟熱量係前高計，係安用先哦。太難了哈。好，沒關係，紅隊秀先哪一題咧？一家會可惜。好，來看一下。客家人講喜歡天開武館，係講2-3年嘅關係係用8年咧。A 係講動有默契 ，B 係較好嚴格 ，C 係懂好。很友好。哎呦，8T 地陪讀 T 3 T 最簡單嘅。有最簡單。喜豐田開武館。之前鳳洞台嘛。係以前鳳洞台。哦，那喜豐田有開武館那方。B。哦，讓價，好讓價，係嗎？好。哦，好讓價就要去找律師啦。我看下正確嘅答案係。恭喜就係啲愛吵架，因為喜鳳的時間咯，開個武館咯，佢就會半風吹散開來，所以就係講哦，讓價嘅情況啦。舉個例子，我用乜樣咧？佢兩兄弟哦感情唔好，人一到暗都到喜鳳田開武館，nhạc，學到你啦。來。殺了藍翠，想要選哪一題嘞？你來，無堅不摧。好，無堅不摧嗎？下邊那一種有堅果之王嘅名嘅呢
A 黑腰果，B 黑核桃，C 黑榛果。又是為你而出的素食女王。對啊，董慧嫻呢 ？B 嘛哈，好，我每次都係 B。好，來看下正確嘅答案係。顛倒就係 C 哦。榛果到底是什麼啊？其實榛果哦，佢就當到嘅名哦，它又被譽為這個硬果之王哦。佢就按照一血管嘅清道夫啦，因為佢就非常豐富嘅 Omega 9嘅脂肪酸，所以幫助嘅血管嘅控制哦，預防血管嘅心血管疾病。建議大家哦，最多一日唔好食超過5到6粒左右哦，就肉辣嘅啦。韓國哦，膽供煙、魔鏡霜啊，也係奧利毒嘅煙哦，總得食咯。這太冷知識了。嘿，唔怕。不過目前為止衰的還是他們啊。嘿，最會熱氣風吹。再為我們拼一道食材。很紅，對啊，如果沒有答對也沒有關係了。好，我們隨便，這題應該實作題啦。來看一下。好，風水呢用3年，我拍出一查做菜備哦，限時1分鐘當中，我切出20片完整嘅一個洋蔥圈，就算過關呢，搶送道具嘍。好嘍，哎，正軒已經將起跑，是不是？你現在起跑點了，準備要去那個地方法院了。好，該你有信心嗎？有啦，20片就好了呀。對呀，肯定要自己拔出來哦。對，責任自負哦，哈。拔到這裡才算哦，不然母變很嚴格。來，3、2、1，請開始。小嘅聲音哦。平常會駐村嗎？有。哦，要完整一圈哦，這個有裂掉。你先切。先切。你先切。對，先保底。對，對面也很緊張。對啊，你們怎麼？因為他們可能腦中想的是，哪有西紅柿菜？現在幾秒？30秒過去了。你播。開始。1。最少要20片哦。看它有圈圈哦。大片要完整哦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。快點，加這邊。14。快點。多算點。快點。拿過去。加油。啊！有嗎？我去算一下。1、2、3、4。俄羅斯娃娃。6。 16。哎呀，就算2片沒摸到。18。佢讓伊動成熟呢。哎呀，什麼？用個殺哦。18嘛，哈。哎呀，就差2片，甜甜。拍謝。沒關係啊。你是派遣，你是要對對面的派遣。畢竟我們還是養一魂啊。哎呀，公主挑戰失敗。沒關係。都離婚了，很厲害，獨立一下。大家要開心一點，因為接下來就看家就會做編出嘛哎，可以哈。我來選食材嘞。可以。閃紅聽聽哦，不要也是吃素嗎？哎，實在啊。明明是在我們秀珍姐上做的事。好，年糕。不可能只有煎豆腐皮吧？哎，其實真的沒有肉哎。啊。好，涼紅嘞，水木一號。杏鮑菇。好，3項還選這麼久？是鹽酥雞嗎？因為3樣很難選。好嘍，啊，真給秀我們吃了。科納史夫都帶你耳邊翻嘍。史夫上菜了。好，當叫呢冇色仔菜耶，即便黑甚至師傅不在的時候，我們基本上是都有肉。難得黑暗牛哎，可以嗎？是素菜可以嗎？我要挑戰甚至。一定會有。來，崔娘黑嗎嘞？醬燒干貝腐皮卷。干貝在哪裡？都沒有。哪裡？等一下，有多亮啦。好，散紅食材嘛，杏鮑菇、腐皮要爆竹筍。等下我先用了的腐皮煎了爆竹筍啊，杏鮑菇是來做干貝。干貝頭了好了哈。可以，這可以。其實動作呢係看一家自主的學煮菜，譬如講我們的蘇小姐哦，真的嗎？雞走蛋補喲，就是大工程。有一次我來去看一個現動，哎，她自己在家切杏鮑菇干貝呢。哇！
現學現賣，是不是沒有太難？其實它就是畫刀嘛，對不對？是。哦，還是最近這個月過得比較省一點點。所以厚度又讓大家建議嗎？其實產到2公分或3公分樣嘅啦，你長棍其實咪冇按好剪。嗯，那我覺得仔炊最難的是它的醬。嗯。哎，該不會待會是要讓那個我們秀珍姐打分數吧？她是我們仔炊女王。不是講啦，兵哥有兵哥在，不要怕。畫刀的話有什麼要注意的？比較厚度也要不要太深。那會有太淺的問題嗎？太淺會喝不出那個口感。對，一面就可以。一面就做對了。怎麼到現在還沒有人發明這個道具，直接壓上去的？對啊，蓋印章。現在有人有，其實是有，這是我們今天某代，因為某兄都會先按抖腰。哦，在煎的時候唔是不用油。等下當表滴滴咗咧。有人格紋的朝下嗎？先不給煎，不給要先上色，先煎上色。哦。虎皮要用嘅料理。包住筍啊，不用落來煎伊落。哦。會不會包住筍都難熟啊？等下因為煎下會不用水而已。啊。你燒它。不然包秀筍沒有熟法，底度跟上上的會很特別，很像小白兔在吃的。很特別。目前煮還蠻不是不用油啦哈。對。不過像你們有想是希望人家攀給這種外燴啊什麼的哈，會沒有人專門做那個素食找你們做嗎？沒有啊，但是好少啦，一般真的炸，該用油的好多。像併購魚哦，就聽起大魚大肉。有個煎老羊，做過素食誒。好，那煎老羊因什麼？哦，因為什麼一種老羊因？那不過說炸的話，你有沒有什麼？是不是會很難變化？其實唔會呢。唔會啊。你講接做嘅嘢，其實都還好。誒，這邊有了，邊有了。好，你要好姜嘛，姜下來。哦，而且用油炒一下姜嘛。我姜嘛係實在做的是咧。係，對。所以係味道會炒姜嘛，長得比較油哈。係，姜嘛炒比較油。嗰件冇標油去健康，比較容易上色。我建議你上色色水較假。啊，我自己會可能出水。哎，會出水，標油落去就會出水，因為鴨魚就開始出水。對。跟兩個味道我用嚟調，有沒有種乜嘅口味呀？醬燒誒，用嘅調油啊、胡椒粉、湯去嚟燒一下。醬燒酸黑都仔炊底度很常吃到的口味，對不對？素食居酒屋也是用醬燒的。有素食居酒屋？有哦。素食居酒屋。哇！哎，不過公司才今日做一棟空間呢。係啊，棟天原型食物，那棟豆兩下，仔炊用煙哦，反對一些加工的食品。嗯。哇，浮吊粉也挺好耶。所以浮吊粉店頭我們也挑到講地白哦。等下用講地白，但成本給香味。哦。可是吃仔炊會不會反而吃很多的調味料？你看誒，本地也都有梅頭啦，所以不用調味料嘛，效果會好重一點。但是呀，它做素食的，你全部靠健康啦，它米頭唔會按錯，而且唔會按複雜。它唔會像以前做素食的，米頭都複雜。素便當店就會有一種特別的味道。啊，對。等一下也這個也會有兵哥特別的味道。兵哥的愛心。兵味。哦，用燒的意思就按用煙。你燒一下。那你剛剛豆皮的接口是怎麼跟它封口？春尾先不用好下背，先不給你煎過。豆包裡本身有豆蛋白，豆蛋白它只要一預熱，它基本上給切到溫陽光。哦，啊，所以不是粉帶有粉。不是預熱以後有種陽光，所以你開始煎的時候要煎個接口，豆蛋白出來，陽光給切到就會陽光。可是像有亂拍這類東西，泡過後係咪油就會起泡一樣的？誒，佢係全蛋，因為
加蛋黃，底部有卵磷脂，就會稀薄，才會造成那個油變化。那就不能再用了。對，那個是卵磷脂的問題，那跟蛋白質是沒有關係的。了解，學習了。笑到走嗎？不宜用銀梅。我覺得這個有一點少一樣東西。這有嘛該？演習耶。演習耶。但是不比黑樓演習也很好吃哎，對不對？但是我今天沒準備7連菜，準備7連菜。他剛也沒好寫7連菜。他剛也有7連菜，馬可就好哎。這個真的是要配香菜。也就要等於熟一下呀。可以煮一下，因為爆竹筍咪不銀梅一下。啊，那就很懷念之前的 QA 時間了。打書啦，介紹你的書啦。對呀，愛你的書。哦，對。你看書都在倒邊買的。忘了，是你出的嗎？是你嗎？上面印的照片呢？封面一定要放 Hello Kitty， 把斌哥做成 Hello Kitty， 我覺得你比較像。現場有律師，可能他會協助提告的。竹筒這種東西你也會做？那竹筒你也會處理？很厲害，動難，該動難，很難哎。發去實驗室。哎呀，你去爸爸，你去爸。你看蘇東在倒邊買的，忘了。是你出的嗎？是你嗎？上面印的照片呢？是海出來，網絡蛋糕啦，博客來，嗰個什麼金石堂。啊，而且嘛個數名。客家好食坊，底部嘅真正迄個真嘅迄個就緊做緊成嘅。你用啥做事情都會做真嘅迄個的。真嘅，所以我就唔係用這個，像一般廚師嘅用這個。對。我就去稱一樣做一樣，一撒稱一撒做，一撒稱一撒做啊。所以底部所有嘅盡量係真嘅，底部當到係肉食菜。所以我就想喺玻璃清肉食嘅。天天做就會讓人家就做到暗後嗎？可能變係就較好，因為人家就較用心，係就可能就較無限。那我真的做得較無限好安尼。因為兩個老師林阿姐還有讓他講哦，他說他們完全沒有留一手，全部私房一手教出來。好，尤其比咩有想要再出創意片。你的創意菜很讚，而且你是甜點出身。你的甜點對，過海鮮。然後封面一定要放 Hello Kitty， 跟他聯名。可以。那改天我找斌哥一起，然後把斌哥做成 Hello Kitty。好，我覺得你比較像。現場有律師，可能他會協助提告哦。好，你每要產豆咧，你要辣椒啊。就唔會太辣吼。鹽茶。可以啊。其實如果再加一個酒，那就是變成3杯啦。哦。啊，那個一心2葉要幹嘛？要擺中間呢。好，皮底茶又梅頭。而且我記得你的書裡面還有教一些客家料理常用的食材的。哎，對，嗰個係醃製的傳統的醃製，基本最主要就是傳統的醃製，然後拿來做，都會拿來做煸發，比如講鹹冬瓜、扣肉啊，咁樣嘅，都是當傳統嘅。還有鹹菜跟小改，傳統的做法。我覺得黑貢周仔春換成就是不一樣的油，橄欖油呀，黑貢呀個苦茶油就不會有以前的那種味道。你一定要走死家庭味道。係啊，而家做嘅啦，對切就8張。林創宇。哇，這個一心2葉。好，點落去。很漂亮。好。醬燒干貝、虎皮卷，按鈕就後 C 嘍。文師傅一個早上，太厲害！第一個呢就會完全的全在菜，故說第一關的評審是秀珍姐。嘿，師傅的拼盤也好。來，太太試試看吶。哇，看起來凍香煙呢。凍香啊！韓國肉都有爆汁哎。哦，
師傅做出來是係冇窮的。好濃厚的皮料。你本首先拿這按腦度誒，按用煮飯沒講好，你是那口感。哇，鄭軒怎麼樣？如果有人打官司拿去給你吃，先直接勝利，無罪，無罪，選幾張，無罪推定就靠這個豆腐皮了。口感很棒哈，因為它煎豆凍豆簽哦，所以它的口感很豐富。該接着是全部食材該地為獨嘞。大家都非常滿意哦，你看是香香哦。其實做起來都簡單，就又買個食材，又買個菜，然後但重點就是民族剛才有講醬燒的那個部分，而且食到最美哦，蝦妹還會有個那個醬麥香氣。那做出來是讓步驟動重要啦，全部的東西要步驟動。這個有蛋白質啊，植物蛋白都要倒閉。不錯，等候是，還有是爆嗎？有嗎？是點心而已。有力氣比賽嗎？有。等下要注吹了哦。好。真有卡不讚呢。好，開始講呢，加頭前呢，小輸1分而已。最杯米一關呢，人家都已經練習動久誒。馬上來進行最杯米的挑戰。做下點功夫，真緊張的料理 PK 來了。兩嘴愛到寒天的時間地度，完成一出青沙皮的素魯菜。上來萬人做嘅料理，本人食到被前面呢，實實準備好嘢嘅快嘢。一家之主準備好愛上菜了。好，來到最杯米一關呢，第一係講睇起來已經練的夠練煮的，又夠煮食的，該夠禮拜呀的菜色，要拿出來標的哦。先來問一下馮吹，我帶來料理，我弄乜名？客家炒板條。哇！炒板條。依舊會食太飯嘞。真的，哎，板條都難。板條來練。哦，炸的練，冇看頭啦，視線死角還是。對呀。給乜嘅挑夫嗎？呀。呀係吉醬嘅三層肉。哦，他們有改良過的。現今這一套做法，還有傳自於哪一位大師嗎？阿婆下，阿婆。阿婆，阿婆煮大嘅。哦，你阿婆兩下都天氣熱，面頭天看你哦，壓力山大哦。冇錯，梗係加油咯！嗱，天師記前面講一下，要信心嗎？要，加油！好，來看一下哈，咱隨哦素食女王我帶來買嘅好菜，菜名按到素食白帶魚。哇！就意思講。看到白帶魚，我們要做出白帶魚的口感撈筋道，這不簡單哦。不過這部菜呢，已經有20年沒做了。差一點咪失傳了。雖然呢差一點咪失傳20多年，但是今天復刻原味，好不好？帶來最美的土料理，有信心嗎？有。加油！兩嘴都已經準備好勢，馬上來倒算3、2、1，請開始咯！來看一下，來看一下咯。兩個當後生嘅嘢做出老梅頭。係啊，而且萬人講唔講呀？嘅3層肉要先浸夠幾種啊？而且這個厲害，這個怕送感。那個是什麼？豬油嗎？豬油。完蛋了，這有點太厲害了。凍筍呢？完蛋了，這有點厲害，而且剛才嘅也好高嘅油蔥，這個已經太厲害了。你係睇嚟之後，因為讀書這樣洗出來。係。哦。那阿婆對你來講，你印象最深刻的故事係乜嘅？要衛生紙嗎？佢呢2年吼勞動間啦，應該是感覺吼，應該一天啊會請時間啊，關係慣性期啦。係啊。鄉民，剛你平常時從你做社工，會不會有時要天數煮飯啊？不用。啊，你平常會去打料理嗎？比較少啊。對。社工應該很忙，對不對？對。可是現在社工的需求量很大。對。你主要會關懷那一種人呢？家庭暴力跟性侵害。哦。家庭暴力。那很重哎。福卡假設學校啊，就督導兩件事情，要怎麼樣子自我尋求幫助呢？如果是緊急事情的時候，我們會鼓勵民眾可以跟就是就近的派出所先做聯繫。但全部都可以是匿名的嘛，對不對？只要通報都可以是匿名，我們會盡量讓通報人不被曝光。對。保護低調要按錢。對，真的。
你要黑金蜜酒嗎？俩咩是水？金水。水。好哦，你等下給我多轉來。好。你要先聊。演奏來嗎？好，你助理沒關係。好。哇，來水起抬出來兩片。我看陳默好會切菜哦。你講從小就有做哈？小時候都。也媽媽也有教，就幫忙的。那你喺奈島畢業年呢？哪裡人？我是高雄。你家都偷家。那你那時候嫁過去，知道婆婆是客家人的時候，有沒有很期待客家料理？認識就知道，但有被嚇到。可是你有辦法怎麼？因為早上一起床，廚房就會有。他的早餐。你說早餐是一整桌的嗎？蘿蔔糕、叉桂，然後就各種。還有板捏班。修正經那些你都會做，都會是一種做是盤做誒。菜包我會做，我曉得做，還是誰人先愛做係無版習慣的啊，我會買每些。不過陳默真的好會切菜哦，你平常都要煮3餐嗎？先生，好好。秀珍姐，你教得好啊！你高粱好。平常還要教書，還要煮飯。他很喜歡，我覺得是爸爸媽媽都煮飯。上香走2天時間呢，選到好老公。因為2下就成咗了嗎？還忙。還可以享福一下。我講幾冇強冇相干，我搞配音係成年就做得嘞。這個婆婆太英明了。可不可以出借一下？好，你等下我都賺了。好。這邊在打鼓嗎？2隻手。鄭軒，你很有架勢哎。對啊。肉會要高牛膏一絲絲的。你都有炒板挑哦，除了肉係用結用到一些滷。還有哪一種阿婆就特別教台講一定要注意？這是秘密配方哎。哦，秘密配方。那炒法呢？你就講法。炒哦，是先將該料啊炒香。哦。嘿，然臨粉啊，係啲油蔥酥。哦。嘿。板挑該不會有機會定做嘅？幸福嘅。那邊是在做韓式烤肉嗎？很像呢，銅盤烤肉。對啊。你還記得用半條嘅雞跟牛的說？哦，創意料理。創意料理。你睇下，條魚先加落去咧，哈，炝鍋一下。看他很聰明哦，其中條魚會先炒豆。我炒最久。阿婆有高。那阿婆除了教你炒板條，還有教其他哪種料理哦？好，當然也是客家小炒啦，還有用媽炒台蔥。哇，竹筒這種東西你也會做？哎，那竹筒你也會處理？哎，很厲害，老靈魂呢，動難，這個很難呢。發去實驗室。哎呀，48吧，48。人家的專業是法律，所以我建議。他會告你哦。我好意建議都要。突然變好委婉。放一點水。因為你老公會懂他嗎？豆熟啊，豆也很熟。哇，煨下去就對了。該用過水。全部水都在全部粥落去啊。那水分應該冇添啦。對，你可以把那香菇水都倒下去，這樣會半條這樣會散。水分會冇啦。等下再收乾就好，因為你又要用炒嘛。哎，嗰半條咪會比較水。對。佢等下你嘅整鍋嘅牛落去炒，也係不用蛋糕。你係不用蛋糕。牛應該多少有鹹吧？結醬係酸甜。應該係唔單止結醬吧？結醬。還有放雞醬嗎？結醬。還有應該有調油膏啊。調油膏。係啊，但係看到嘅色水都唔係自由結醬。你們用那種。我們大師是有出書過的。那板條啊，總得邊哎為敷貼。對。我團特黏的。你的胡椒粉有加嗎？還嗎？豆芽可能有點太慢放，太慢，不等。人家84年次而已。不要這樣。人家的專業是法律，所以我建議。他會告你哦。沒有，我好意建議都，是不是要？你突然變好委婉。不要再放一點水，放一點水。不用加一些水分，不用加一些水分，有沒有卡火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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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用加一些
因為講給跳蚤，帶還可能會出蚤的。好，我們先過去嘍。好，差不多了。我過去看一下了哈。哇，你阿片我開始做了嘞。那這個做誒乾咩嗎？未。這個做會講。阿千八種誒。阿千八。係個千八種誒。阿千八凍好用哦。係，阿千八哦凍好呢，吐入去去哦，行落來哦是笑眯眯。阿千八就是大家係把貢用。係。啊，教一下大家用乜來爆白帶魚？這個叫千張豆皮。呀哈，一袋頭皮，一袋紫菜皮。哈。紫菜皮。那凍甕粉呢？係乜嘅？係麵粉。哦。要分低筋、中筋、高筋嗎？普通麵粉全做得。你倆混土又鼓哈。哎就。好，這是中火。你愛用一高麵粉來哈，半斤鹽係來。哦。哎。啊，講到一個。做工藝強咗，把醃料包落去。那叫泡幾久誒？泡拆嚟是做得，拆就做得。因為都係熟熟。啲部都係熟嘅。啊。你試出你嘅泡菜啱過要撈一個千張豆皮。封口喺個盤底度。喺冇啲渣所以會變。三個。哦。你做法係咩？要長可以從長大家學嘅一種小魚乾長長。誒，多少會重樣。所以小魚乾是頭皮到該用來開菜皮是做得的。哦。啊，你也是會包東西。你們認到啥乜人報名的咧？係我心口報名哎。你哦？怎麼會看到節目？一共邀婆婆來參加？就知道，然後就想說媽媽這麼會煮。你是看電視還是在高雄有什麼資訊？你在哪裡看到資訊？其實網絡蠻容易看到的。真的哦。你家是無遠弗屆。跟夢想哥體驗老公窮下來，就是對啊，老公上場參賽。對啊。就在對面 PK 啊，跟表弟一起。老公可能怕他會太緊張。會嗎？會這樣上嗎？不會啦。下次，所以他準備好拿。那你老公會講他嗎？豆少啦，豆也很少。都是人家條黑某 Q 的素材是怎麼樣線上準備嗎？線上一起練習嗎？你該帶夠香，你該帶偷針。對啊。哎，頭先恰當人講哎。哇，那很厲害，很有默契耶。就是演你實話派的呢。他是老實人呢。對對對，佢當橋，佢當橋就話，所以哈，你到佢講一下，佢就對咧，佢細細佢就做過，佢不怕咧，佢就到人愛停切菜該的，所以他真的切得很好，情都好心去，好像他討的一樣。頭都派。好，我們好了，好了，好，那我去救一下那邊。好的。律師的部分，律師。那邊已經要上菜了，差不多了，今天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好哦，有試過味道了嗎？好，剛才你就來倒酸啦，來拿嚟。鏡頭馬上來倒酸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來試看看，最杯米罐，咱要開米時卡斬掉嘍。本期嘅中山鼓勵，先來先看下你鳳吹嘅炒飯條，來試試看下咯。當香哦，用口呢，你做出阿婆嘅味道。等下用啊哈，有經過那個地方味道很不一樣。但條本身咩炒好當好誒，又 Q， 真香，當香誒，重重條嘅味道。還有皮肉長煙的哈比耶梅頭啊，氣味真的是很像在客家餐廳吃到的。那豬油的香氣，哇，迎面而來，很豐富。真 Q 的幾種啊？差不多2日。哇，我怪凍飲味。每件連豬皮都會 Q 的。假使今日又烊哦，你真緊來感謝阿婆。真謝。然後就關係咱厝嘅素食白帶魚。好酥脆哦！極度可以料有一些像是那種傳統的壽司那個海苔壽司，還有芥末母魚，那個嫩漿的味道，一朝一樣哎，很好吃哎！而且那個醬也畫龍點睛。凍蟲白帶魚，又該芥末魚頭，凍香
黑汁點綴啦。對，很像在那個大海裡面，變成美人魚一樣。來素，在地北獨有水分，然後而且是全手工的一道菜。哇，復刻了當年的這個技藝，完全沒失傳。小姐阿姐，唔是這樣，你好會燒係腌嘅馬山地嘛？4府2改腌呢？冇錯。剛挑選了2:1，都在結果應用版的殺殺的款。風吹搶本本書。4分加上2分6大順。好，等下還有地杯哦，殺殺的款下冷水地道幾多分？4分。嚴正講，你一片吼，醬油的些要注意個火候啊，因為要滷個激醬的時間去效袂變糊。你煎好個牛啊，漸漸的那一類其他一種改革無可以炒，因此它有激醬的嗰種嘅香味，嗱，其實咪炒到凍好食啦。誒，因這部分可能就現場咧做的是啲外效健壯，對梅頭凍好，但是我建議地北還係有一個粘性的媒介，粘到豆腐啊，哦，同埋不過地北嗰個醬油更扎實對吧？好，2個，兩片攏做得當好，啊，一片就會。給煎豬肉的方面，只要有滷過的，我去煎，還建議你就用水去煎。哦，水。偏水老個豬肉煎1/2的豬肉的厚度。哦。慢慢的去煮到佢水分蒸發以後，它給出來就會豬油。哦。其實係用煎的意思，水煎它冇按鹹。鴉片我做媽媽做得當好。但是呢，我就會老兵哥想法跟我做底部欠一個就是很扎實的感覺。好，比如我建議啦，哈，可以不用給海燕窩嘅這種珊瑚草。珊瑚草落去，你睇看呢，炸鍋底它會融化嘛，整個咬下去的感覺會有點噴汁的感覺。雖然是素食，但是你加那些東西會更有海味，而且買之後會更扎實，更有口感。好了，感謝師傅嘅建議，不過兩組呢，真件都做到10分的戰鬥，你下成績已經出來嘅，馬上出來頒獎嘍！謝謝大家收看。哦，我們睇起間呢，今日帶來呢，不管係講塵封已久嘅料理，你係講呢復刻阿婆嘅米湯，啊，今日成績已經出來嘅，風吹得到6分，南吹得到5分，先來恭喜風吹第1名，得到3000元嘅價彩金。恭喜！哦，係啊，玉婷啊，玉婷來。哦，3點下來哦，因為哦，咱最近面來加入團演到動豆咧，所以我們要送出5件組，係嘛？嘅咧，垂紋鐵雙鍋5件組。謝謝。這個太好了吧？這個鍋子有2層哦。對，只是最後不知道是去高雄還是桃園啦。好，那鄭先生老太分享一下200來參加嘅心得。當節目啊有兩種機會啊，到底本來送來煮些本大家，也希望日後呢還有機會，還可以再上節目，再來煮其他的阿婆拿手菜給大家吃。上好了呢，鄉民老太分享一下200參加心得。懂神七，好像回到小時候哦，吃了很多客家料理，做的都不卡困來你的節目，故說你就做的可以家自助，學客家料理，又做的學客家吧。那帶你和你拜過來挑戰 upgrade 一下，好，加油哦！加油！3點下來哦，就今日的摘菜5方哦，實至名歸。要大家分享去買感想哦。今日當半夜來到呢個節目呢哈，今日出呢個節目呢，用自家用強下的煮菜，原來我兩家按照默契啊，所以非常愛歡喜，非常愛新聞台這個。陳木有什麼感覺？跟媽媽一起來，覺得可以留下這個回憶，很棒。就是然後也讓媽媽的手藝被大家看到。啊，抱一下，抱一下。恭喜！真的，感謝太期間呢，不過你係因為用一個原因來都係你一家之主嘅，真嘅都同希望講，家電送天絲啊，留樣嘅機會呢，就得來重溫一下感情，每本台下做其中強下一下，因為呢料理係一個最能夠連接大家情感的一個媒介哦。哎呀，除了哦，自家自主哦，做啲學煮菜、學下味哦，韓國就一種方式咯，就是多多的看什麼客家好食坊，客家好食坊，嘿，我多多記起就好，歡迎大家來報名。好，一家之主帶你去下來報名哦，你喊你拜
拜再見，拜拜，拜，講多聊。